siap.对，在外面很烫哎。那我的意思说你要赶快放下去啊！只是它那个火力很强。把它炒就煮是，它不这样，这哪里比较强？这样开起。我也是。洗好那个干净的人。不辣的炒肉酱才好吃。要一点酱油。弟弟，弟弟，弟弟，这个水。